着我们股民春夏新品上新了，那么它有没有机会成为新的潮流呢？我的评测大概率会是成为热门饮品。那么今天我们一起来拆解一款它的一个云里茉莉白，看看它用了哪些原料，一杯的成本大概有多少。云里茉莉白，首先我们肯定需要用到的一个茉莉花绿茶然后再用到一个冰糖浆，还有一个咖奶，还有一个纯牛奶。那么这里很多门店它可能用的茉莉花的一个绿茶，它的花香不是说很足，那么我们可以适当的加点我们的一个茉莉花的一个提取液，去增加它的一个香气因为他们这款它用的一个茉莉花的一个绿茶呢，大概去到了6印7印一个茉莉花绿茶，所以很多门店它是达不到这种高成本的一款绿茶去制作的，所以我们可以增加少量的一个茉莉花提取液去增加它的香气。接下来我们开始制作，小克杯中倒入200毫升茉莉绿茶的茶汤，20毫升的冰糖浆，20毫升的一个咖奶，70毫升的一个纯牛奶。我们可以少量的加入一个茉莉花的一个提取液我们加入10毫升就可以了。这里我们先搅拌均匀，补冰块至500毫升这根线，奶昔机快速的搅拌均匀。那我们用奶昔机呢，会使我们的整杯奶茶它会更加的丝滑。最后我们倒入初饮杯就可以了。那么这整一杯产品呢，它的一个绿茶的香醇，夹杂着慢慢散开的一个茉莉花的一个清香入口后的奶味绵绵但不失于干净清爽，主打一个悠长回味。对于这款产品呢，很多用户的评价也是比较高的。想要获取更多饮品配方的朋友，评论区打出666，我是阿华，跟我一起学做饮品吧。